老高，他怎么会在这儿？他不是应该跟哥哥在三亚吗？他。老高呢？啊，这不是天意的医院吗？他到这儿来干什么？啊？王医生真挺辛苦的。是啊，毕竟这个胃癌末期的患者是他的父亲，压力很大呀。而且这个新疗法房医生也是第一次啊。是啊。哎，两位护士小姐，你们说的房医生是房天意吗？是他爸爸得病了吗？对不起，这是病人的隐私，我们不方便透露的。不好意思啊。天意，天意。刚才护士通知我说姑姑来医院找我，我担心姑姑好像知道了。啊？她怎么会知道？详细情况我也不清楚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啊，好，好好。天意说什么了？谁知道了？天意说永芬可能知道了，而且人都到了医院嘞。护士，请问有没有个病人叫房永福啊？对不起，这是病人隐私。别跟我说什么隐私，他是我哥哥，我是他亲妹妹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真的不能说。求求你帮帮我，求求你帮帮我行吗？阿姨，这是规定，您是家人的话，您自己打个电话吧。放开我妹妹！就怕告诉你，我怕我告诉你，你就变成现在这样了。你呀、啊，你呀、啊，我怕我再不告诉你，你能把医院都给拆了。我坐下，坐下。哥。说过我们永远做兄妹的，永远永远。要是你有个万一，我怎么办呢？没有万一啊，没有万一啊。不难受，不难受。啊，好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跟我走，跟我过去。你姑姑从小就这样，从小就是话听一半的就哭，一哭就什么都不管了。哎呦，你真是的，你从小到大都这样。你难过，你别让哥哥跟着一块儿难过呀，我就哄他。一边哄我也哭，他也哭，俩人哭得没完。没事了啊，
跟你说过了吗？不是，就怕你不能接受。但现在好的这事儿没那么严重，真的没这么严重。不信你问天意，会好的。天意，跟姑姑说，姑姑，这是现在最新的治疗方案，您放心，成功几率很高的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相信我。听到了吧？没事儿啊，会好的。你都吓死我了。谁也没吓你，是你自个儿把自个儿吓的。把眼泪擦一擦，没事儿啊。哎，好好照顾身体。我也好好照顾身体。哎，我还等着当爷爷呢，说当就当。什么当爷爷？这你不知道了吧？我马上要有孙子了，你马上就要有侄孙了。小雪怀孕了。哎，阿哥，你真的要当爷爷了？那我就是姑奶奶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所以你要好好照顾身体，将来还要照顾小雪，照顾小侄孙呢。我们房间要有后了。是啊。我们房家有后了，你别哭想宝宝，当然会啊！大家都说母子连心，嫂子跟宝宝不仅心连在一起，身体也连在一起。嫂子一哭，宝宝肯定能感受得到，他一定也会跟着哭。那您说有没有影响？你也不能哭啊，做妈妈的一定要坚强，懂吧？为母则强，知道吗？我都不哭啊。我哭了。不哭。好，从现在起我们谁都不许哭了，来。
给你公公换干净的床单。好，把所有的煤气，所有的晦气，全都换光。对，来，我一定会健健康康的回来的。小雪，你别动，来，你去坐。姑姑，我也想帮公公的忙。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来来，没事的，过来过来，听话。姑姑，来坐好。万一有个什么闪失的话啊，我可怎么跟你公公交代？你怀的可是我们房家第一个大孙子，知道吗？老老实实在那坐好啊，来。